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养生加油站，我是雨熙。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一些传承了几代人的土方秘方，用来缓解咳嗽和感冒。这些秘方都是用天然成分制作，简单易做。但请记住，这些秘方可以提供缓解，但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治疗，特别是当症状持续时。第一个秘方是姜蜂蜜茶。这个方子真的很简单，只需要新鲜的姜、蜂蜜和水。首先把几片新鲜的姜切好，然后放在水里煮，大概20到30分钟。煮好后把姜片捞出来，然后在这个姜茶里加1勺蜂蜜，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你知道吗？喝这个姜蜂蜜茶对缓解喉咙痛和减轻咳嗽症状真的很有帮助。因为姜有舒缓喉咙的作用，而蜂蜜则因其抗菌属性而被广泛使用。建议大家每天喝2到3次这个茶。特别是在感觉喉咙不适或咳嗽加重的时候，这个简单的土方秘方不仅能帮你缓解咳嗽，还能让你感觉更舒服。记得保持身体健康和免疫力强是对抗咳嗽和感冒的关键哦。第二个秘方是大蒜汤。大蒜不仅是我们烹饪中常用的调味料，它还有着非常强的治疗感冒的功效哦。首先准备几瓣大蒜，捣碎后静置15分钟，这样可以激活大蒜中的药性。然后把这些大蒜放在水或者鸡汤里煮沸，如果你喜欢，还可以加入一些蔬菜，比如胡萝卜和洋葱，这样不仅可以增加营养，还能让汤更加美味。大蒜含有的一些天然成分能够增强我们的免疫系统，帮助我们抵抗感冒，所以当你感觉开始感冒的时候，不妨煮1碗这样的大蒜汤来喝。建议每天喝1碗，这样可以更好的利用大蒜的治疗效果。这个简单的土方秘方不仅味道好，而且对身体也有很多好处，尤其是在感冒季节，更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记得多喝水，保持休息，这样配合大蒜汤，感冒很快就会好转哦。接下来第3个秘方是来自印度的传统秘方，那就是姜黄牛奶，专门用来治疗咳嗽和感冒。在印度，姜黄被广泛用于各种传统疗方中，因为它有非常强的抗炎和抗氧化特性。要制作这个疗方，你需要的材料很简单，1茶匙姜黄粉和1杯牛奶。先将牛奶加热到温热，但注意不要让它煮沸，然后把姜黄粉加入牛奶中，搅拌至完全溶解。在印度的传统中，姜黄牛奶被认为是一种非常有效的夜间疗法，它不仅在睡前提供温暖和舒适，而且姜黄的抗炎属性有助于减轻咳嗽和感冒症状。这种疗法尤其适合在寒冷的季节使用，可以帮助舒缓喉咙痛和缓解咳嗽。所以当你开始感到喉咙不适或出现咳嗽时，每天晚上睡前喝1杯姜黄牛奶。这个简单的家庭疗方不仅易于准备，而且历经数百年的时间考验，其疗效被无数人证实。记得保持身体健康和有良好的免疫系统是对抗咳嗽和感冒的关键。第4个秘方是一个非常简单的秘方，那就是柠檬蜂蜜饮料。这个疗法在很多家庭中都非常受欢迎，尤其是在感冒季节。要准备这个疗方，你只需要新鲜的柠檬、蜂蜜和一些温水。先把半个柠檬的汁挤进1杯温水中，然后加入1勺蜂蜜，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柠檬蜂蜜饮料不仅味道清新可口，而且对健康大有益处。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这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能有效增强我们的免疫力。而蜂蜜则是一种天然的喉部舒缓剂，能帮助减轻咳嗽和喉咙痛。我建议大家每天饮用1至2次这个饮料，尤其是在你感觉喉咙不适或是感冒初期的时候，这样不仅能帮助你更快康复，还能提供1天所需的部分维生素 C。 记住，虽然这个疗法很简单，但它却非常有效。下次感到不适时，不妨试试这个柠檬蜂蜜饮料，让自然的力量帮助你恢复健康。第5个秘方是一个特别适合治疗干咳和喉咙痛的传统偏方，那就是梨蜂蜜疗法。这个方法简单又美味，非常适合秋冬季节。首先你需要一个成熟的梨，将它切成2半并去掉核心。如果你喜欢，可以在梨上加几片新鲜的姜，这样能增加它的疗效。然后把梨放在蒸盘上，均匀的淋上一些蜂蜜。接下来把梨蒸大约30到40分钟，直到它变得软烂。这个过程中，梨会吸收蜂蜜的甜味，变得更加美味。
当梨蒸好后，吃这个温热的梨，同时喝上面的汁。梨有很好的舒缓和清凉效果，而蜂蜜则是一种天然的止咳药。这个疗法特别适合那些有干咳或喉咙痛的朋友，它不仅能帮助缓解喉咙的不适，还能让你感觉温暖舒适。下次你感到喉咙不适时，不妨试试这个梨蜂蜜疗法，它可能会给你带来意想不到的舒缓效果哦。第6个秘方是一种非常有效的传统中药治疗方法，那就是川贝母糖浆。这是一种特别适合治疗持续性咳嗽的偏方。首先，我们需要的主要材料是川贝母，这是一种在中国传统医药中常用的药材，以其对呼吸系统疾病的疗效而闻名。将川贝母磨成细粉，这样才能更好的释放其药效。接下来，把磨成粉末的川贝母和少量水混合，制成糊状，然后加入冰糖或蜂蜜，这不仅增加了糖浆的甜味，也有助于缓解咳嗽。将这个混合物煮成糖浆，煮的过程中，川贝母的药效会与蜂蜜或冰糖结合，形成一种舒缓咳嗽的天然糖浆。使用方法很简单，每天2次，每次1茶匙就足够了。川贝母糖浆特别适合长期咳嗽或咳嗽不止的朋友。这种糖浆的制作既简单又天然，是一个非常好的家庭疗法。下次你或你的家人有持续性咳嗽时，不妨试试这个川贝母糖浆，它可能会带来很好的缓解效果。接下来，第7个秘方也是一个非常简单又有效的传统食疗法——红枣枸杞茶。这是治疗普通感冒的好方法。首先，我们需要的材料包括干红枣、枸杞和姜片。红枣和枸杞在中国传统医学中被广泛用于提升身体的免疫力，它们富含维生素和矿物质。制作这款茶非常简单。首先，清洗干净的红枣和枸杞，然后将它们和姜片一起放入水中煮沸。姜片可以增加这款茶的温热效果，对抗感冒很有帮助。让这些材料在水中慢煮大约30分钟。这个过程中，红枣和枸杞的营养成分会慢慢释放到水中，形成一种营养丰富的健康茶饮。最后，将煮好的茶倒入杯中，温热饮用。这款茶不仅味道香甜，而且能有效提升身体抵抗力，对抗感冒。每天喝1到2杯这样的红枣枸杞茶，对增强免疫力、预防感冒有很好的作用。特别是在天气变化或流感季节，这款茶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最后一个秘方是一个传统而又营养的食疗方，那就是中药鸡汤。这个方子不仅美味，还能增强身体的免疫力，特别适合感冒和体弱的时候食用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准备的材料有散养鸡、中药材比如人参和黄芪，还有一些姜片。散养鸡肉比较鲜美，而且肉质更加紧实。制作这款鸡汤的方法很简单，先把鸡肉洗净切块，然后把鸡肉、姜片和中药材一起放入锅中，加水煮沸。这些中药材能为鸡汤增添丰富的营养价值，特别是人参和黄芪，它们有助于增强体质，提升免疫力。接着把火调小，慢慢炖煮1到2个小时。这个过程中，鸡肉的精华和中药的药效会慢慢融入汤水，使汤汁更加醇厚。最后，把煮好的鸡汤盛出来，温热食用。这样的中药鸡汤不仅味道鲜美，而且能有效的帮助我们在身体不适时快速恢复。这款鸡汤不仅是一道美味的佳肴，也是一种传统的保健食疗，特别在换季或者感冒流行时期，经常食用能够很好的帮助增强我们的免疫系统。记得哦，保持身体健康，饮食调养是关键。各位朋友，这些传统土方秘方深植于我们的文化中，已为许多人提供了缓解。它们基于使用天然成分来治愈和滋养身体的原则。重要的是将这些秘方视为补充治疗，并在严重健康问题时咨询专业医生。记住，均衡饮食、保持水分和充足休息是从咳嗽和感冒中恢复的关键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希望这些传统土方秘方能对你们有所帮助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请不要忘记点赞和订阅养生加油站。我是雨熙，我们下次再见，保持健康。